我破壳的那一刻就用尽了全部力气，而这只是活下去的第一关。正当我渴望父母的温暖时，却发现他们的气息正随着兄弟姐妹渐渐远去。原来沙漠的法则从不等待弱者。我是一只小鸵鸟，出生在非洲古老的纳米布沙漠，这里的温度甚至能达到恐怖的50°C以上。极端的环境会让脆弱的生命永远长眠于蛋壳之中。即便我们拼尽全力通过了这项严酷的考验，但新一轮的威胁接踵而至。随着兄弟姐妹开始陆续破壳，身上特殊的气味很快便吸引来了豺狼。好在这段时间，父母会轮流为我们守护。父亲立刻起身亮出了那对强劲有力的大脚，凌厉的眼神如利刃出鞘，让豺狼们瞬间僵在原地。豺狼是群狡猾的家伙，他们徘徊在附近，枯黄的眼睛始终盯着我们，这让我们的母亲非常不安。她焦急地催促着尚未孵化的我们。为了安抚母亲不安的情绪，父亲独自承担起守护我们的重任。他用鸟喙温柔而耐心地转动着未孵化的鸟蛋，我能真切感受到那颗强大而温柔的心，满是对我们的珍视。他不愿丢下任何一个孩子。然而，沙漠的气温正以每小时5°C的速度疯狂飙升，父亲的身体在极限边缘苦苦支撑。为了身下的我们，他强打着精神，与困意顽强抗争。好在夜晚的清凉为父亲带来片刻舒缓，却也是豺狼出来觅食的最佳时机。整整一夜，父亲高度警惕，不敢有丝毫松懈。清晨的阳光洒在父亲佝偻且疲惫的脊背上，但他是高兴的，因为大多数兄弟姐妹都成功孵化了，可我却没能跟上大家的脚步。然而更棘手的问题随之而来，先前孵化的雏鸟无法在这样的高温下再坚持一天。父亲有些焦急，因为他不想放弃我，却又不得不面对时间的紧迫。现在必须离开了。我能感受到父亲和母亲的气息渐渐远去，没想到这层保护我的堡垒，此刻却成了我最大的阻碍。但破壳而出的裂痕，恰恰是光进来的地方。于是我用尽全身力气，终于打破了它。但因体力的过度消耗，我的视线变得模糊。可我不能休息，我一边拼命奔跑，一边声嘶力竭地呼喊，渴望父母能回头看我一眼。如果你也对这些动物感兴趣，推荐抖音精选，这是抖音官方推出的优质视频平台，里面都是利用算法筛选过的深度优质内容，同时还收录了纪录片板块，各个领域的高分优质纪录片都可以高清观看，让你了解更多有趣动物的同时，还能学习到更多有价值的知识。但身体的疲惫终究难以支撑，我眼前一黑，倒在沙地上，滚烫的沙粒灼烧着我的脸颊。忽然，一阵熟悉的震动从远处传来，那个曾离去的强壮身影正踏着沙浪向我狂奔。我猛地惊醒，竟真的看到了父亲。那一刻，力量重新涌入我的身体，我紧紧跟随父亲，终于回到了那个温暖的大家庭。在父母的守护下，仿佛整个荒漠都变得温馨了。我曾以为被世界抛弃是命运给我的最后答案，直到父亲转身的那一刻，我才明白，绝望与希望之间不过是一段不肯认输的距离。生活从不施舍同情，但生命自会迸发光芒。你看，沙漠依旧滚烫，而我仍在奔跑。